我乃江南霹雳堂雷家雷武杰，还有不怕死的要上来吗？雷家的火灼之术，哼，难怪。哼！唐莲。你居然还能活着从里面走出来？怎么样？这功夫我也是刚练成不久，还不够熟练。现在好了，打他10个8个不是问题。火灼之术乃是燃烧自己心中之火，获得短暂神力之术。你的心柴又能燃烧多久？打你们这帮人不人鬼不鬼的家伙足够了。哼，好大的口气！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哼，居然是这种邪术。邪术？什么邪术？你看。啊？怎么了？你觉得有什么异样吗？好大的月亮，倒像是纸糊的一般。今天是22，天空中本应是一轮下弦月，怎么会出现满月呢？师兄的意思是，这是孤虚之术。所谓孤虚之术，是一种邪门阵法。孤虚阵中的人，就仿佛进入了一个梦境一般。接下来要小心了，在这个孤虚之术中，一切皆为虚幻，但是又一切皆可为实。师兄，你说的是什么？我听不懂了。师兄，击中了！师兄，你怎么做到的？孤虚之阵，无数的杀机隐藏其中，你所看到的不一定是真实的，所以这个时候你要放弃你的眼睛，用耳朵去听。放弃眼睛？听风辨位是雪月城的必修课程，你且听好。天地若大，风无处不在，而孤虚最大的弱点，就是它会隔绝一切外在的声音。所以在孤虚之中，你只需仔细聆听。当你身边的风被撕裂的时候，就是敌人暴露出自己位置的时候。